請輸入你嘅戶口號碼，然後按井號。選擇用另一種語言按星號。For English, press the *2. 請輸入你嘅6位數字密碼或者電話熱線提供嘅一次性密碼。如果，請輸入你嘅保安編碼。請選擇服務。捆綁貨物按1字，取消捆綁按2字。你有兩部登記車輛。ZA1001 按1字，ZA1002 按2字。取消整個捆綁按1字，取消部分捆綁按2字。回到主目錄按9字。你嘅單一捆綁編號係9130413355，確認取消捆綁。9130413355，按1字，取消按2字。請輸入你嘅保安編碼。請稍等，系統正在處理你嘅取消捆綁指令。取消捆綁動作完成，單一捆綁編號。總共有1個海關貨物編號已經成功取消捆綁。你所申報嘅貨物資料已經成功取消捆綁。取消捆綁參考編號係20260030000003989，繼續取消捆綁，按1字。回到主目錄，按9字。離開，按0字。重複，按星號。多謝使用貿易單一窗口，再見。